人没事千万别穿渔网坐地铁。清明假期，我跟闺蜜参加了一个 cos 漫展的活动。过地铁安检的时候，她让我帮她拿着箱子，她去上个厕所。可她刚走，我就被保安拦了下来。我问她是不是闺蜜行李箱里的 cos 道具属于违禁品，她说不是，只是提醒我要携带好随身物品。我看着地上的一滩服化道，确实属于一般人理解不了的类型。旁边帮我捡东西的路人也是一捡一个不吱声。谢谢。因为行李箱报废了，塞不回去，我手捧着这些东西又怕社死，于是我就戴上了她行李箱里的一个紫色口罩，把剩下的东西都塞进了渔网里。可上完厕所回来的闺蜜直接愣在了原地。不是，你干啥呢？你把这玩意儿拿出来干啥呀？她让我赶紧把口罩从嘴上摘下来。她说这是穿的，不是戴的。我说为啥不是戴的？她说她要 cos 的是泳池派对里的凯瑟琳。好戏开场了。